原来我们没有其他路径，只有走海运，只有或者空运的。那海运现在也是价格很高，一仓难求。那现在我这新的一条物流通道起来了之后，那客户他有多样化的一个选择，而且我的时效性也快。这是我想是能为当地的这个外贸企业能提供更加便利化的一个服务。